香喷喷的鳗鱼火鸡面来了，黏糊糊 YYDS。先来嗦口火鸡面，带有味道。好久没吃了，味道是真不错。香香辣辣，美味十足，我真的超爱吃。超大一块鳗鱼，切了一半，软糯香甜，真的好好吃。搭配火鸡面，谁能拒绝啊？我还烤了几个小包子，外皮已经很酥脆了，一口一个香迷糊。今天的火鸡面煮久了一点点，有些断，不过依旧很香，挂满了酱汁。我还烤了超大一根烤肠，辣调味道。这味道对于爱吃辣的人来说真的很爱。自备碳水的快乐就是这么简单。这个拇指生煎包蒸着吃也好吃，我试过了，